各位朋友，大家午安。西北太平洋上第4号台风丹纳斯的强度已经在刚刚早上11点的时候增强为中度台风，7级风的暴风半径也由原本的120公里扩大到150公里。而台风逐渐靠近，目前我们所发布的陆上警报区域增加了台北市以及基隆市。台风今天正在靠近，影响我们。今天到明天白天都将是它影响我们最明显的时候。从过去2天到现在，丹纳斯台风移动速度并不快，而它目前所处的环境很适合它发展，所以在过去它增强的非常快。我们也预估它在未来还是有持续增强的可能。预估它北上的路径是以在通过澎湖附近，然后很贴近我们西部沿海北上的路径。那就像刚刚所提醒的，台风比较完整的结构，包括台风环流本身以及东半侧比较强的强风带，就会影响我们。要先提醒大家，其实海面上的风浪已经增大，在我们东南边、南边和西南边的海面的浪高已经增大4米左右，而台风中心所经过的地方浪高更高，会有7米以上。同时，在台风经过这样的路程中我们要特别提醒中南部沿海还有澎湖沿海的地区的朋友们特别小心，这样子的路径会让中南部沿海和澎湖会有5到6米或是更高的浪高出现。目前在苏澳以及兰屿已经有观测到10级强阵风，高雄有9级的强阵风。在今天下午到晚上6点这段时间，这是滨海乡镇的风力预报。黄色的区域就是平均风会有7到8级，阵风会有9到10节风力。它在台南、高雄、屏东，还有恒春半岛以及澎湖。在傍晚以后到明天清晨，我们也可以注意到，除了各沿海的风力增大，我们的预估增大以外，更强的风力也都往嘉义、台南、高雄、屏东的内陆延伸。好，这样子的风力到明天清晨依旧会影响我们，甚至明天清晨会因为台风已经到达海峡北部，在西北部的风力也会增大。另外，我们看到的预估在这个橙色部分，则是可能会出现10到11级阵风，12、13级的风力会分别随着台风北上嘉南，还有澎湖，今天晚上到明天会更往北延伸，这部分要请留意。台风的环流在影响，旺盛对的一些正影响在我们的花东以及恒春半岛这些地方的雨会越来越大，而随着它逐渐向北移动，雨也会往北延伸。然后在今天晚上到明天早上8点这段时间，台风中心它通过澎湖附近到达海峡北部，在很贴近我们陆地西侧陆界路径北上时候所降的雨，在西半部的雨会增大，尤其在中部以北的雨也会开始下了。以上是今天这一节的台风动态说明。